位的内容，总干事爱丁领导蔡志忠一同了解一同了解中选书多传统进行典型来。 因看来山水林田苗，大家以率团体甲国委员随行来电，爱丁领导蔡志忠代表团拜，祈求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，再拜。叫咱台中他是陈市庙罗办公提前优惠保鲜信徒完成下，再拜。 咱台中祈求发生陈市庙，甲咱所有炮台山朋友友情友谊兄弟永存永在，进入新之中一言再拜。请咱老板公司主事前来信道信众台顶，等回乡圆满，还有人地平安顺利。 各大义家庭医院医院同行。 再把他水池石榴多办公及旧时节前